昨天晚上我到金山的时候，金山这边下大雨了，我想说今天应该是天气比较凉，没想到今天到会场的时候，天气的太阳有慢慢微升的起来了啊，在开跑的时候气温就比冬天的正常冬天还热啊，起跑我就知道说反正我今天是以训练也比赛当作训练，然后就按照我的节奏跑，我不管周廷印跟在我后面，我就按照我的节奏这样跑啊，他跟到30公里35公里还在跟的时候，我还是按照我的节奏，是最后几公里我就加速这样子，因为今天太阳很大，然后体力流失会比较多，所以会有影响的。全运会到现在我还是按部就班的朝着我的训练计划这样走，因为全运会是因为我的体能恢复不了，所以我导致我马拉松跑不稳啊，我还是按照原来我也没有休息，就按照我原来的计划这样，然后今天能够跑到这样成绩我觉得心满意足。我希望能够下一场以后的比赛都能拿到这么高的奖金啦，因为当然是希望啦，但是这个我还没想过这么高的奖金呢，但是我会好好利用这个奖金。